先把模子卸掉，卸模子之前先把这个重料机拿下来，把这个两个螺丝对应的两个螺丝拆下，拿个凳子放在这里，把它拆下来以后放在上面，然后松这个螺母对应的那一边，然后从这里往后面拖拿下来，把这个螺丝放在这里拿下来，然后开上面，先把螺母动两圈，然后顶这个螺杆往里面顶，顶个两圈，然后再松，顶紧了以后再松下来，弄个小锤子捅后往前轻轻地敲打，轻轻的就掉下来。然后它控制。等一下，这个两个螺丝模下模子的拿下来，然后换一个，中心对准这条线，然后再选择后面的孔，后面有三个孔。这个孔偏的一边就上这个孔，你就把这水挤一下，然后把它放平，拧紧，把前面各自模子的前面先把这个两颗螺丝拧紧，后面用两个小铁片绑住模子的后面，每个模子后面都要藏住，把它掰开一点，给它一点间隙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往机器上装。把这个螺杆套上去，先套上去，对着那个槽套上去。套上去以后，把这个螺杆
再把它套上去。好，然后把后面的气关掉，往后面拉，关气，关气以后，往后面拉，关气，关气以后，脚卡，往下面按，把这个锁打开，锁出去了，把这个锁打开，锁打开。打开以后，把这个倒模先放进去，按摩先放进去，大概放平以后，拧中间的螺丝，先把它拧紧，用手把它拧紧，然后到这里搬空调，由上往下。慢慢的往下压，直到它走动，最好模式。模子放下，然后再往下面压，保持这个底板跟工作台相平行，这个跟工作台相平行。两边的螺丝先松下，拿小锤子两边轻轻的敲下，通常压到最下面的下支点，
这里。我给你做个记号，这条缝对着这个白线，就是滑块的最下边的下支点。慢慢的放下来以后，看着上面有缝隙，模子有缝隙的话，再把滑块用手工把它降低一点，这样拧得太实。好，拧到底以后，用手摸这个两边的上下膜是不是平行，然后敲打底板，先固定好上膜，以上膜为基础，下膜来对上膜。紧它时，先把这个螺丝要松到底。拧好以后，再把这个螺丝轻微的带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膜以上膜为基础，下膜对等它，不好一定要平，手磨起来要平。好，磨平以后，再用锤子轻轻的敲打这里，不要太重，轻轻的做几下，使刀口把它剃平了，剃平刀口，上下刀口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固定好下膜，先不要别拧得太紧。然后把上膜的花块往上面提一点，省得碰到压实，先松一点往上。放一点以后，先看看，再把花块往上面伸，伸到刀片分开为止，然后再下去。然后要倒进来，倒进来。然后找根这么长的16的铁棍，由下往上。看看刀片是不是交错打架，是不是交错打架，这样子下去了以后，就找个小铁片，试一下刀口，放在这里，还是由下往上，像这样的。像这样的不行，以后再把它合拢，合拢以后，你再整个吧。
拿个点皮敲打这里，往那里靠，带一点劲，然后再重复这个动作。过多了，要断开，这样就给断开了，这个模子就要搞好了，这样的情况就可以开机了。就可以开冲棚了。先手动，先手动找个没打过的铁片放在模子上，然后小踩，没有字，知道再降声，知道是声是打出来为止，慢慢的降，一次一次来。第二次有一点了，再来一点，慢慢的来。那知道字清晰为止。深度调整好了以后，把这个两边的螺丝把它拧紧，好拧紧以后，再量一下，119.6。这个数据马上输入电脑，先按设定，这个是设定长度，110119.6，再确认就 OK 了，然后再把这个重量机放上，再把它拧紧一点，再把重量机装上，就可以了。好，行了。拧紧，
这个还遇到不到，连个挑战。好嘞，拿相应这模子相应的模芯，然后把这个杆子拧上去，拧好以后，从这里把这个用一只手掰开以后放到前面，然后把这个螺丝拧紧。把这个模型用这个两头螺丝把它拧紧，拧紧以后放到这了，用这个扳子由下往上，看看它的压力。压力太大了，翻不过去以后，松这个螺丝，再回上来。松开。然后拧它往上升，再往下，使这个螺丝刚好对这个槽，螺丝的平面刚好对这个体型，然后再调整这个后面太深，往上面伸，伸到这个两头螺丝跟这个跳芯的间隙差不多为止。这样就差不多，然后看它的压力有多大，刚好带一点力过去。好。前面调整差不多，然后调整，你放这个，我这个的，你帮我这个调整这个上下弹板的宽度，按点动，好，再上来，现在间隙扩大。这里只要空个铁皮的间隙就行了，然后再把它降下去。好，用这个螺杆找相应长的螺丝，模型两寸以下的都要顶这个下面，把这个螺杆放拧在这上面。然后把它拧紧，把它开进去，
往上顶，刚好顶到模型，给一点间隙给它。顶到模型以后，顶紧以后松一点，然后把下面的螺母拧紧。你觉得我们再重复一次，比较稍微慢一点。把这个螺母拧紧，刚好顶在下面，要有一点间隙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先把料从这两滚轮中间穿过去，把它调整好，刚好加速的也不要加速太紧，把这个起翘，把往上起翘，把料穿进去，料带穿进去，穿到模子上，把这个滚轮把它夹在料中间，一组两组，这个也把它夹起来，不要夹得太紧，然后有一个很爽很顺滑的感觉，然后把它压下就可以操作了。这两颗螺丝对应的这两颗螺丝，一颗两颗，松一点松一点，调整它重料机是这样的平移，往外往里往里，这下面是下面的三颗螺丝，松一点就可以调整重量机的角度，拧它，一拧往这边拧，重量机头往这里来，反身拧，重量机往这里来，是一个旋转挑直线的，挑片子的直线，这样调整好了以后就可以把它拧紧。这杆料上去了，开库床，启动库床，把电源打开，电源打开，先按单次，把片子调整好，深度还有这个线条把它调整好，打个十几个，然后第二步啊，片子调好以后，第二步把壳子打好，调整它的位置，前后位置都可以调，调好以后把壳子打好，铲刀一定要去这个，等等等，这个铲刀一定要去好模型，铲刀的刀口下面，这个铲刀刀口下面去好模型过去。再重新示范一下，两边上来，这一边少许高一点，刚好按点洞，按这个点洞
刚好砍到这个离口为止，多少有这个螺丝来控制，砍多了可以把这个大头把它砍平，就要调整它往回缩，刚好顶住那个第一道刀口就行，第二道刀口再慢慢过来，也下口也是切好模型过来，然后这个壳子就可以了。你看，这壳子好了。壳子调整好以后，就把相应的皮带片子有多长，调整它的宽度有多宽。下面的信号缝隙留在4毫米左右，3到4毫米，这里的缝隙到片子的缝隙，离得过远没有信号，机器就自动停下，一定要注意，这里的一定要有信号，灯亮，灯不亮，它感应不到，机器就无法工作。现在就很套。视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先按个单次启动控房，然后启动小控房，然后开自动，一开始先开慢一点，然后先按个单次，这里一定要有个片子，然后按自动，自动不来的话再按一下拨位， F7 拨位以后再按连续，这里它整到自己，这里就这个干嘛的钱嘛，它都分了，怎么按暂停？盒子要打多快，知道这个频率，根据盒子的大小可以加快，最多加到60，根据盒子的长度啊，一长头少许慢一点，一大的盒子要慢，小的盒子可以达到55、50都可以，根据你的生产情况，根据料的情况，要停的时候先把喝水器关掉，关掉以后它跟着就全部停了，然后按停止再拨位，灯亮为数啊，这个显示屏灯亮为数，再按一次，好，然后关掉大控房，关掉小控房就可以了。调整出口机，砍刀，这个砍刀上下中各两颗螺丝，这颗螺杆往下顶，往下顶，这个砍刀就上来了，松一点往下敲一下，这个砍刀就下去了，两边都是一样的，刚好最好的模型，刚好出好模型过来，调整这个螺丝，松这个螺丝以后调整它上下，然后再拧紧就可以了。
然后专用工具。